可能要疏通啊。啊，我看能不能调整啊。很长吗？这样不能分开。白白那个就是发霉了，哎先拿小心。是可能要疏通啊。啊，我看能不能调整啊。哦。对啊，因为这个。嘿，你要清洁冷气吗？嘿，对，请他们上来。哦，好，好，谢谢。好，那可以先跟你借个遥控器吗？好啊。那你这个冷气是大概什么状况？你说什么时候装的啊？不是，是你清洗的原因是因为不良还滴水？它会滴水，然后我有请他们原厂的人来看，然后他是说他有帮我拆下来，他说有一个管子里面有水垢。好，太脏了。对， OK， 那好的，先询问一下滴水它是滴哪边？右边、左边？右边。右边。对。那你的室外机在？室外机在我女儿房间。就是你们这台可能是特别常开，而且等一下还要看一下，因为你这样滴水，有可能是它机子本身可能没给你装很好，因为我们水要由上往下流，那这部分不知道它有没有做得很好，没有做很好的话，就是它容易导致说有滴水的状况。沙发椅吗？哎，对，可能要移。好。好，对，谢谢。好，那小姐，不好意思，我能跟你借一把剪刀吗？然后还有那种7的那一种塑胶袋。剪刀在这里。好，谢谢，那放着就好。因为有些人其实没有漏水，他们都不会去发现说它冷气到底是脏还是不脏。好，那小姐，我想问一下哦，你现在这款冷气吹起来有没有一个臭味？有一点。刚开的时候。有。好，那小姐，我跟你讲，因为大金这个冷气有没有，它原本设计就不是很良好，很容易卡臭味。所以你之后如果你在吹的话，有没有？你要看一下你的冷气有没有干燥防霉的功能。它没有，它这台没有。没有，那你吹完冷气可能要开30分钟的送风，然后把窗户打开，让它这样吹，这样它才会把它的那个臭味给它那个吹散。是每一个厂牌都这样吗？还是只有大金？应该这样讲，它设计有分2种，一个是可以拔下水盘，一个不行。那这一种都是不能拔的。大金几乎全部都不能拔。那有些像和联啊那些，他们有些也是这样子。只要有这样子的设计的话，一定都会有臭味的问题。哦，像我刚才讨。会吗？会，因为网络上买，我的滤网还算干净吧？是很干净。哎，我问你哦，洗完真的要全干才能放上去吗？不用，你只要不会让它滴水就好了，就甩一甩，让它没有滴水，你就可以直接插上去了。但是过程中是你的冷气要有在运转哦。哦，是啊。对，因为如果你只是说甩一甩，然后放上去，冷气没运转的话，它不会干。哦，要让它吹干的意思就对了。对。嗯。而且你放干，你千万不要晒太阳哦，因为它那个网子晒太阳很容易就吹化掉。了解。你这冷气装多久啊？1年多。1年多，差不多了。我那你很常开呢。很长吗？这样说很常开的。现在真的太热了，每天都要开。它有发霉吗？有没有发霉？有啊，你看这边都一点一点的了，这都已经发霉了。哦。它是卡在里面的水哦。不是，它是灰尘跟水混在一起。然后现在我先倒出来，就是里面的水，它没有完全排掉的部分。所以每台冷气都会这样吗？你这个有点严重，因为你看它这个已经
整个变果冻状了，正常不会到那么严重。果冻状是怎样？因为有灰尘哦。对，你灰尘过多，然后它要加水这样子混合在一起。好酷哦。很酷。没有，还好你的颜色是白色，有些人是黑色啊或黄色之类的，然后那看起来更恶心。这个已经是大鼻涕了。白白那个就是发霉了。没有，白白是灰尘跟水混合在一起，变成透明状的。哦。对，那发霉就是上面的一点一点，等一下会帮你拍照给你看。风鼓，它就跟我们电风扇的扇叶一样，吹久的话有没有？它会卡灰尘，因为它是带动风的嘛。那你画面上面有没有都是灰尘？就是它吸太多灰尘在上面咬住了。那我们上面叫冷排，它会把那个冷媒送进来，让它变冷。那我们这个风鼓吸风进去之后排出来，对，排出来变成我们所说的冷气凉风。那你看你上面都有卡灰尘，甚至你一些灰尘有没有？变成这样果冻状的话，有没有？它像这种东西，就是人家说冷气会漏水，就这个东西。这个地方你们看不到，因为这地方你要拆下来才知道说它有这东西。最多只有倒滴水这样子。那平常我们要怎么知道该洗冷气了？其实像这个风口，你们可以自己打开，就打开看一下有没有上面已经这样发霉了这样子。你说哪一个风口那个？对，就把它百叶有没有打开，你可以往内看，就拿那个灯上去照，你可以看一下，有一些发霉啊、灰尘过多的状况的话，你就可以那个了，就好要洗了。因为像你这样，你就会影响你的风了。你风小的话，代表你这个房间的冷度会没办法那么快提升了。对啊。我都放在阳台这边洗哦。好，可以。有名的部落客的业配。你说是小川吧？对。小川子的。冷气的话，最好是在冬天。不然你真的这样，除非像你这种漏水的，没办法一样。那个是接水用的。对啊，就整个这样倒着接水。这里用这是我们高压水柱枪，就是从那边水接过来，然后这样清洗，然后流下来到这桶子。对啊。天哪，小心！你说洗那是洗那个是什么？那个是滤网。这里没有，这不是它滤网，这是它的散热鳍片。哦，散热。对，这一它也是在散热用的，因为我们这里面它有一个风鼓，那我们冷媒跑回来之后它是热的，然后在这个地方的话有没有它散热？哦，对啊，散热过程，然后它这个因为散热一定要用风扇去带动嘛，那它是在这边是吸风，吸进来的话灰尘卡在这边，灰尘如果卡太多的话，会导致说可能基板会烧掉，甚至会比较耗电，因为它要更耗电才可以去让它散热嘛。了解。做一些擦拭跟组装的，然后这些都是你卡的灰尘在上面漂浮的。好 ，OK， 那这样子的话就先把这倒到马桶了。好，谢谢。有，等一下。
刚才帮你测试过的时候是蛮正常的，虽然代表是你真的是污垢太多，导致说它那个塞住了。所以排水是没有问题的。对，你的排水是没有问题的。因为我们在冲洗过程的时候，我们就会拿水枪去给它打进去。哦。还是木质地板好擦，擦起来都有 feel。嗯。不是那个力量。他会给你一个平日如何帮冷气跟洗衣机的小秘籍。对，有需要的话再帮我扫描一下。好，谢谢。为什么要排冷气？有声音。